道的。对，那我这，好吧。好，我这不基本就看得见，这个线这个点的还有一点点发光的。原来我后来它左右两边都可以对位。那理论上的话，正常情况下是基本上这个线，这边是成功，但是有的时候我这个配的是方案，我来上面再加。我觉得配的，看我明显看得出来哪边压怎么样，这就是两边偏差。